好，最近现场来看到是艺人曾国城和 NONO 首次搭档主持游戏节目，为了获得好的收视率，也特地来到烘炉地拜拜祈福，希望这个节目一开播就立刻会有好成绩。我们立刻把时间交给记者谭若仪为大家报道最新状况。是的，主播，我们现在呢跟着主持人曾国城还有 NONO 呢是一起来到了中和的烘炉地这里哦。可以看到呢，他们刚刚是非常辛苦，爬了很高的楼梯来到这里呢，就是为了祈求节目有一个好的收视。我们来现在听一段稍早的访问。如果说收视破不要太多，我们就破一就好了。破一，收视破一，我们就来这边就跳奇葩舞给他看，给徒弟全套的，就穿那一套来这边跳奇葩舞给徒弟看。我说全男的西装，对对对，白色全白的。OK， 好，好啊，好啊，对不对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就来这里跳。是的，可以看到呢，曾国城和 NONO 两个人呢是满头大汗，因为他们爬了很高的楼梯上到烘炉地这里拜拜哦。可以看到他们两个人拿着香，很虔诚的希望呢祈求新的节目有好的收视。那么最近呢新节目的广告也是在电视上面热播，那么曾国城跟 NONO 呢还特地学了一段骑马舞哦当作宣传，在网络上呢也是引起了很大的讨论。那么刚刚呢他们也是透露说，这个广告虽然拍得很辛苦，不过呢可以得到好的收视哦，是就是他们现在所期待的哦。那么以上就是现场最新情况，先把时间镜头交还给彭丽主播。好，谢谢若仪连线报道，我们稍后也会有完整内容提供给您。